掌厨。原料：乌鸡块270克，水发黑豆80克，红枣30克，首乌25克，陈皮15克，姜片少许。调料：盐3克，鸡粉少许。做法：锅中注入适量清水烧开，放入洗净的乌鸡块，搅匀，汆煮一会儿。营养分析：乌鸡含有蛋白质、铁、磷、钾、锌等营养元素，具有补中益气、增强免疫力、美容等作用。去除血渍后捞出，沥干水分。待用：砂锅中注入适量清水烧开，倒入洗净的首乌、陈皮，放入备好的红枣，撒上姜片，倒入汆好的乌鸡块，放入洗净的黑豆，搅散，大火煮沸。制作指导：陈皮最好先用温水泡开，煲煮时更容易吸出有效成分。盖上盖，转中小火煲约80分钟，至食材熟透。揭盖，加入盐、鸡粉，搅匀。关火后，将煮好的汤盛在碗中即可。看视频学做菜，就选掌厨。更多精彩内容，欢迎下载掌厨 APP。